Andrew， 我是 Irene， 我们两个在2004年的少年团契认识了对方，这是我们4529天的爱情故事。怎样，找到了吗？机票我还在找呢。Little lights float around, a million fireflies that never touch the ground. I see your pretty eyes light up as they fly. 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，有12年了，我都从一个帅哥变成一个安哥，青春都没有了。是我的青春才没有了吧？你呀、啊，总是这么爱开我玩笑。可是呢，有时候我会觉得你满嘴道理，把我说服得无话可说。你也是啊，虽然我满嘴的道理有时候很幼稚，可是你都对我不离不弃，你一直在支持我，一直在鼓励我。那个时候我看你很细心的照顾组员，我讲一点的笑话你都笑得非常的夸张。其实啊，在那个时候我就深深被你吸引了。是哦，那个时候什么事情令你想追求我、啊、其实是在我17岁生日那一天、你在晚上12点的时候你发来的那一封信息，真的是让我开心的飞上了天啊。从那个时候我就决定要追你了。其实那个时候因为我是小小组长的关系，所以呢，我就跟传道拿了你的电话号码，在你生日的时候，2月10号12点正，发一封生日信息给你罢了。啊，原来是我表错情哦。哦，怎么办？不过那个时候你还挺浪漫的嘞，你送我的音乐盒里面还放了一朵小玫瑰，还有一张卡片，你写了一句话，我觉得蛮特别的。你写了，在这个不平凡的日子里，希望有个平凡的我来陪伴不平凡的你。是谁教你的、你不懂我是情圣吗？你少臭美啦。我追你的时候，那时候家里当时没有多余的车，只有一辆拿来送海参的货车，我真的没办法，我只好用香水喷了整辆车，然后才敢去载你啊。真的吗？为什么当时我都没有闻到啊？我真的是鼻子坏了啦。而且你知道吗，当时你完全没有在意耶，你很开心有车坐。爱一个人不就是爱他的全部吗？谢谢你。那你还记得吗，那时候你帮我说服我的父母帮我向政府借贷款，陪我第一次搭飞机去吉隆坡读书，是你带我出去看世界，是你打开我的世界观。怎么啦？还记得那一天我收到家里的电话，我爸爸回了天家，那时候是你一路的陪伴我支持我，是你让我振作起来的。你对我说过，不论多困难，我一定要坚强起来，不要害怕，一定要记住，你在我身边，你一直在支持我。5月20号就是我们的婚礼。我觉得应该会是这样的。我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树。
首情歌，有最浪漫的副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也想解明这我们的选择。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是你让我的心我从此都只要你配合，爱要精心来雕刻，我是米开朗基罗，用心刻画最幸福的风格，用时间去思念，爱情有点甜，这心愿不会变，爱情有点甜。已经约定过一起过下个周末，你的小小情绪对我来说，我的心窝，是你让我看见那片沙漠开出花一朵，是你让我想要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用最浪漫的副歌，你也轻轻的附和，眼神坚定着我们的选择。是你让我的世界从那刻变成粉红色，是你让我的心窝从此都只要你。终于可以叫你一声老婆，很兴奋也很高兴，我们一起经历过这么多风风雨雨，到最后真的可以把你娶回家做我的妻子，我会爱你一生一世的，嫁给我吧。早就注定遇见你，你的一切多么的熟悉，我会陪你笑也陪你哭，在你孤独时给你温度，我想看着你想看日出，向日葵般的满足，就让我一次陪着你追逐，在无忧无虑的天边漫步，匆匆岁月里只想和你看看沿途多美丽。向日葵。
哎。现在几点了？我们的机票。